首尔的火车站这边，在首尔的火车站呢很小，可能都没我们一个城市小型城市的火车站大，真的不是很大啊。一般都是网上买票，也可以临时在那儿买票，然后也没有检票，直接从这里进去，也没有人查票，对，就这么大的火车站，1105釜山，一个检票员也没有，直接上。哎呀妈呀，这边放行李，这样，没买到 KTX 就这么充电吧，充一下电吧。